像陈雅兰，陈雅兰小姐她邀我去演她电视歌仔戏的时候，因为毕竟我们都是电视歌仔戏演员，那她第一线她就先找我，但是就被我推掉，就今天就拍摄，因为她好时间的作息没有办法配合我们这个拍摄。就是忠孝节义的时候。对，忠孝节义更前面的那个什么，更早的那一出，那出叫什么？没有，更早，他的第一出偶像剧《偶像歌仔戏》的时候，《偶像歌仔戏》对，你说中孝节都已经是后面了，对啊，对，都是嘉庆君也都是后面的啊，对，黑龙哦，没有那个查一下就知道了哦，那个可能比较早，对他那时候就找我，然后我就说很不好意思，我真的没有办法接，因为整个的作息是这样，我们很清楚的知道，以前我们是电视人，我们很清楚的知道就是。歌仔戏的录制哪有办法配合你啊？是你要配合整个的拍摄过程，对啊，包括上山下海，包括你要出外景，对，那出外景都是天还没亮就要出门了，对，然后再来接下来就是接进棚，进棚录到十二点算客气了，有时候会延棚，然后第二天我六点要起床上课，我在想我这个年纪可能已经不合适这么做了，所以我就退掉了。然后当然后来他也陆续还是问我啊，要不要来接啊，不接意思说不会天龙传奇啊，对了，天龙传奇哦，这太久，开始那时候还没录好他说啊，你不会寄养吗？我说会啊，但是就是时间上当没有办法配合的时候就对他很不好意思啊，对啊，那我这边不可能一直请假啊，我不可能一直请假，因为我觉得请假我虽然可以请假去教去录影，但是孩子的进度他就会被延宕。我是一旦房子应该不用房贷吧？没有啊，当然没有，就是现金就已经。对啊，可是我还是会带出来，把钱带出来做戏啊。所以你拿去就是算抵押，然后再借一笔。对啊，借一笔出来啊，不然比如说我要做这些出版品，因为出版品是赚不了钱的，我现在讲的做戏是讲出版品这一块，我刚刚说的工具书啊，要不然以学校的薪资根本做不了这些事情，就是你自掏腰包的，当然啊，然后比如说我们做看家戏这些，当然我们可以去申请经费，但基本上每笔经费下来它还是不足的，我们都知道所有的经费都是不足的，很多剧团他们都需要除了申请经费之外还需要去找一些赞助，你才能够完成这样一出戏，所以不是剧团很有钱，是他们的人脉很好，可以找到很多的赞助。那因为我没有很用心的在经营剧团这一块，所以我的人脉没有像他们那么的丰富，所以我申请了经费下来做戏，那自己就是再掏一点腰包去补不足的地方。他在立德路上，就是金城路跟立德路，那个现在有捷运哎，是啊，对啊，所以我说我后悔了。可是那个房子它只是一个。两房一厅的小套房，其实说两房一厅还不到，应该后来我把它改成一房一厅，其实很舒适的地方。那时候会卖掉的原因是因为第一个，我不可能把房子租给人家。为什么？第一个，里面所有的装潢，我就花了很多的钱去装潢，那你真的不知道你的房客是谁，他有没有办法好好对待你？我那时候一讲，我卖880。十几年前，18坪，18坪多19坪，我卖880，他没有还价，就是马上说好，他没有还价，我就傻了，我是怎么了？是我卖的太便宜了吗？后来他跟我说是，因为他说后来那边有三环三线，